早在2022年11月的最后一天， ChatGPT 向世界透露，在几天之内它变成了病毒感。但是这是怎么发生的？到底是什么？打开 AI ChatGPT 是一个聊天机器人，创建为人工智能行业，其知识的背后是大量数据，包括书籍、文章和网页。ChatGPT 不仅存储所有这些数据，它分析了它，基本上它的思考和行为就像人类，它可以理解各种要求，有效地用90种不同的语言进行交流，甚至回忆起正在进行的对话的细节，然后通过格访问来超越竞争工具。免费，有成千上万的事例有关如何使用 ChatGPT， 已经您可以让他写一份新工作的求职信，要求论文，给他一个数学问题，你可以给 ChatGPT 一个编程代码段以修复，他将发现问题。除了技术问题，你也可以走创意路线，并要求莎士比亚的诗， ChatGPT 将提出完美的押韵线。所以呢，如果您要求他提出一种入侵网站的方法，他会说不，但这是问题。虽然 ChatGPT 可以拒绝有害要求，这不是万无一失的。那里已经是聊天的案例，用创意提示围绕限制，可能导致类似的事情。利用该系统的网络罪犯，创建 ChatGPT 恶意软件。如此技术进步是很自然的，将带来解决方案的问题和问题以及答案。会 ChatGPT 替换 Google？ 它会接管人类的工作吗？这是另一个话题。这是聊天的 GPT 解释。感谢您的观看。